这俩是个啥玩意啊？为啥妈妈不见了？原来这两个恐怖的熊猫人是熊猫基地的工作人员，被他们捧在手心的是大熊猫淘淘，他的妈妈是野生大熊猫草草。他们母子为我国的大熊猫放归计划做出了巨大的贡献。2002年因为受伤，草草被人类从野外救助回来。与基地里的很多大熊猫不一样，草草身上流淌着野生大熊猫的血型，所以野外生活本领很强。最后综合各种原因，草草被动物专家选中，肩负起了振兴野生大熊猫族群的重任，也就是野外引种计划。雌性大熊猫和纯野生大熊猫进行自然交配，不进行过多的人工干涉，这样就可以最大程度上保留野生大熊猫的优秀基因，改变圈养大熊猫没有野性的现状。11年的时间里，草草生了11只宝贝，好几次都是双胞胎。在2010年出生的淘淘，于2017年被成功放归野外。在放归前，因为跟着妈妈一起生活，工作人员只是负责记录淘淘的各项数据。为了不让小家伙认生，工作人员穿上了大熊猫皮套，也就有了开头那一幕。只不过这皮套制作的工艺还是欠些火候，小淘淘直接用手掌捂住了眼睛。此时的小淘淘用自来水洗眼睛的心都有，如果他会说话，一定会说辣眼睛的。为了不让小不点害怕，工作人员费了好大的力